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轻路互动教学系统的操作演示。首先为大家介绍一下环境。那来到教室中，老师需要使用安装有轻路互动教学系统教师端软件的一体机大屏来进行授课。学生可以携带自己的设备，如手机、平板、笔记本电脑，来到教室中参与互动学习。每一间教室都需要安装一台轻路智慧课堂主机来支持课堂的交互。如果是建设研讨型智慧教室，还需要每个小组安装一台研讨主机来支持小组内的互动。老师来到教室当中，需要打开安装在教师一体机上的轻路智慧课堂高效版软件，然后使用自己的微信扫一扫功能，扫描上面的二维码进行登录。首次登录需要自定义教师的姓名以及班级的信息。编辑完成之后即可进入课堂。那进入课堂之后，每堂课都有一个小程序二维码以及这节课堂的邀请码，点击开始上课即可开始进入教学。高效版智慧课堂学生登录支持两种方式：一、下载轻路智慧课堂学生端 APP， 登录 APP， 输入邀请码进入课堂；二、学生通过微信扫一扫进入轻路智慧课堂小程序。老师进入系统后，可以点击右下角更多进入二级功能操作界面，一目了然地查看班级已登录人数。点击查看详情，可以看到目前已在线学生，起到课前考勤的作用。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课例来演示一下教师端软件的功能。多屏互动，在老师播放视频或者是全屏播放课件时，如果坐在后面的同学看不清楚老师大屏上的内容，老师可以使用多屏互动广播到学生的功能，一键将老师大屏上的内容广播至学生的手机端，学生可以在自己的手机上就清晰地看到老师播放的内容。如果建设研讨型智慧教室，也可将教师大屏上的内容广播至小组中屏。分组教学，老师在需要小组讨论时，开启分组教学功能，可以将学生进行分组。我们支持多种分组方式，包括老师可以一键将学生进行随机分组，也可提前预设好固定的分组。我们也支持学生在课堂上进行小组的选择，老师还可以拖拽学生的名字来进行分组调整，或者是一键清空分组。分组完成后，老师一键的可以截取教师电脑上的任意部分作为讨论的主题，下发至小组中屏以及学生终端上，学生即可开始讨论。学生在接收到老师发放的讨论主题之后，就可以进入小组讨论的环节。那所有的讨论过程都可以通过这个摄像头进行音视频采集、录制下来。那在小组中屏的下方呢，还有6个小窗口，代表我们同时可以接受6位同学的一个投屏。那下面呢，包括5个无线投屏以及一路 HDMI 线的投屏。那学生呢，可以通过桌面投屏和摄像头投屏2种方式，将自己的个人观点投放到小组中屏上。首先演示的是桌面投屏，我们在展示自己的学习资料的时候呢，可以调取一个批注，进行一些勾画和书选。如果说批注还不能满足我们的要求，我们还可以调取一个白板，进行一些书画和个人观点的一些展示。那这整个过程呢，都可以通过录制按钮一键的录制下来，保留我们的学习过程。那第2种投屏方式呢，是摄像头投屏。我们可以用摄像头投屏的方式去展示自己做的一些作品，或者是实验中的一些模型。录制完成之后，就可以点击下载按钮。
在我们下载的文件夹中，把我们刚刚整个小组讨论的环节下载下来，并用 U 盘拷贝回去，作为课后的学习资料。以上就是小组讨论的一些演示，谢谢。批注：老师讲解课件过程中，如果需要板书，可以点击批注功能，对自己的 PPT 课件进行重点的标示和批注。批注过程中可以支持不同颜色、不同种类的画笔，还支持老师使用橡皮擦功能，对我们的批注进行修改。如果老师有想要重点展示的内容，还可以使用聚光灯功能。在老师完成批注后，可以一键的将批注界面分享给学生的客户端，学生可以在自己的设备上查看老师分享的批注页面。在一个教学环节结束后，老师如果想要设置一些小题目来检测学生对于知识点的掌握情况，只需要点击操作栏中的截屏提问，就可截取老师在 PPT 中准备的题目，一键下发至学生的终端。我们截屏提问支持不同形式的客观题与主观题的下发，包含单选、多选、判断、解答4种题型。这道题是一道单选题，一共有4个选项，我们可以把它下发到学生的终端。学生在收到题目后，客观题可以直接在手机上选择正确答案来进行作答。提交完成后，老师可以公布这道题的一个正确答案，全班同学的正确率立马会展示出来，还可以查看答题详情，了解具体选项的分布情况。对于主观题呢，老师可以选择截屏提问、解答题来进行下发。同学们可以把正确答案书写在纸上，以拍照上传的方式提交答案，或者是直接打字作答。那老师在学生答题的过程中，可以设置一个答题的倒计时，来控制学生的答题时间。当然也可以直接手动的去停止答题，然后查看全班所有同学的一个答案。对于学生的答案，老师还可以选择放大，进行一个批注和点评。学生演示，在课堂当中，如果老师想要调取学生画面以展示学生的学习成果，可以点击学生演示功能。学生有2种展现的形式可以进行选择，一种是将自己手机屏幕上的内容进行实时的投放大屏进行展示。另一种是可选取摄像头，将自己的学习成果以及一些操作演示，以视频直播的方式投放在大屏幕上进行演示。随机挑人，如果老师需要选择一位同学回答问题，就可以随机挑选一位同学。老师单击随机挑人按钮，点击开始，再点击停止，就可以从班级中在线的同学里挑选一位进行回答，以此活跃课堂气氛，调动学生学习的积极性。互动提问，如果老师想要与学生进行更多的有趣互动，可以在互动提问中打开弹幕，开启弹幕后，教师大屏可以实时展示学生在手机端发送的弹幕信息。如果老师想要查看学生的提问，可以在互动提问里查看提问，方便解答学生的问题。
随堂测验。如果老师需要一次对多道题目进行测验，可以使用随堂测验功能，即可及时上传老师事先准备好的测验题，然后在右侧去设置答题卡。设置完成之后呢，即可一键的下发给学生进行答题。更多功能，白板。老师在板书时可以去建立一个虚拟的白板界面，进行板书的书写。在书写的同时，还可以去新增新的白板界面，并且老师书写的白板内容可以一键的分享给学生，学生可以在自己的客户端上查看。课件，点击课件功能可以查看调取老师课前在教学云平台上提前备好的课件。抢答，如果学生比较积极，还可以使用抢答的功能，让课堂更加活跃。老师单击抢答按钮，点击开始呢，学生就可以在自己的手机端进行抢答操作。如果老师需要发送文件给学生，可以使用发送文件功能，便于教师快速的发放作业资料等，节约课堂的时间。发送成功后，学生可以在自己的手机终端上进行文件的查看。统计分析，如果老师想要查看学生在这堂课中所产生的教学数据，可进入统计分析页面，这里会显示中本堂课老师提问的问题以及学生回答情况的一个详细数据，包含学生正确答案、正确率以及每位学生的具体回答情况。点击随堂拍，可以查看老师在课堂上利用教师助手拍摄的图片、视频等等。将老师授课结束后，点击退出授课，系统会自动发送本节课的课堂报告给在线的学生端，其中包含本次的课程信息、授课的教师信息、课堂题目作答情况等等。以上就是青鹿智慧课堂互动教学系统的全部操作演示，感谢您的聆听。